象局发布豪大雨特报，为了避免重大的灾情发生，市府立刻进行预防性的撤离工作。在六龟地区，部分山区的居民被撤离的收容地点就是在六龟的社福中心。市长陈菊在今天呢也前往慰问关心。就是要预防万一，市府执行撤离山区居民的动作赶在土石流红色警戒一发布立刻执行。六龟社福中心在新建初期规划的避难功能派上用场。去年我们的新工厝啊，去年才完成，哦啊，所以讲去年完成，咱啊，即摆今仔日你看，这两天雨落较大，啊，咱就一旦伫遮发挥应该功能，啊，我感觉安尼足有即个实质上。爱当达地公，达到公照顾遮咱，互四周围啊，有一个较远、较悬的所在啊，至少吼，我想伫这个所在吼，因会当安全无问题。受到大雨影响，包括六龟、甲仙、茂林等位于山区的行政区，停止上班上课的日子已经往前推进到第三天。针对山区居民进行的预防性撤离工作持续进行，市长陈菊走一趟六龟社福中心。带来关怀，慰问心意。加速期啦，哦，安全，阿东免烦恼，哎，免烦恼，哦，妈免烦恼，谢谢哈，哦，安尼，哦，阿姐，一家加断两工啊，啊，好过了才走，哦，哎。了解来到社福中心暂时居住的市民还需要哪些协助，确认粮食等各项物资充足，确保民众避难的过渡期间能够生活安心。港东新闻刘志祥、吴宇文采访报道。